我从文艺青年现在变成了文艺中年，我肯定是这样一个人。哎呀，我这个无所谓，当然我会觉得很尴尬。我作为第三者，应该告别这个魏峥嵘，我像一个观众一样，我远远的祝福他有一个好的前程。对，我非常喜欢爱奇艺啊，真的吗？那我应该去爱奇艺工作。神剧亮了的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建斌。用3个关键词形容你眼中的魏峥嵘。很难用简单的一个词，就把这个人概括了。我当时就是说喜欢这个人物，喜欢这个剧本的原因，就是他有很多东西不是非黑即白的，他就是赢家。他不是，他有赢的时候，但他有输的时候，他有个得意的时候，也有失意的时候，甚至有坠入深渊的这个时候，这些东西就很复杂的，使这个人呢，我觉得更像一个人，而不是像一个符号，他更像一个在我们生活里我们认识的一个普通人。这个是我喜欢的。你觉得你和魏峥嵘的角色契合度是多少？我觉得60%。我觉得这就已经很多了。实际上，老魏的脾气比较火爆，你本人是属于不急不躁的类型，还是属于火大一点就着的类型啊？我属于中不溜的那种类型，就是论事儿，有些事情我觉得没必要浪费那么多的时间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很有效率的完成。那么我看到别人在浪费时间，我就觉得很着急，对吧？但同时我也知道，有些事情，比如说你种下了一个种子，你就得等待着它慢慢长起来，这也不能着急。所以你说我是急性子呢，还是慢性子？我认为我是中不溜那个性格，完全取决于我面前面对的这个人和这个事儿。对于魏峥嵘来说，做警察意味着什么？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这个天赋，有些人呢一辈子呢都在寻找，有些人呢很早的时候就发现了。我觉得很早就发现那些人就属于非常幸运的人，就他知道我要干什么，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对吧？有些人一辈子呢就不知道。他干什么都行，随波逐流，我觉得当然也挺好。像魏峥嵘呢，我觉得就属于前者，就是他很早就知道自己想干什么，他明白就说我能干什么，我擅长干什么。老魏眼里的小鹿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我觉得就是小哥演的那个样子，他演得非常好。冬天的时候呢，就是一个怯生生的叫职场上的菜鸟，学生娃，学生气特别这个重。这就像我们每个人毕业以后走向这个生活，走向这个社会一样，很教条，很文艺吧。但同时背后隐藏的是一个，比如说一个人特别美好的一个纯真的一个心灵，这个东西就是说其实是挺美好的。小哥能把这个东西演出来，小哥他内心里边也一定是有这个纯真的纯粹的简单的这个东西。你平时喜欢叫他小哥吗？我们剧组里都是这么叫的，因为他也姓陈，我也姓陈，所以呢我们剧组里都叫，比如说陈老师，就是有时候我们不知道在叫谁，因为我的岁数比较大嘛，然后呢就把我叫陈老师，把他呢叫小哥，我也就是顺着大伙儿把他叫小哥。不过我个人觉得他也担得起这个小哥这个名字，因为他虽然很年轻，但我觉得在心理上很多地方他还是很成熟的。魏峥嵘陆行之是师徒的关系，但为什么一开始老魏不想让小鹿叫他师傅啊，老说你叫老魏就好了？魏峥嵘的这个心里边就是师傅师徒的这个关系，它是超越这个同事关系的，不是说随便什么人都可以成为他的徒弟，也不是随便什么人都可以叫他师傅。就像我们现在在生活里，有些时候我们说这老师那老师什么什么，但实际上有些人他真的能够担得起老师这个名字吗？不一定。在这个魏峥嵘的心里也是如此，你叫我这个师傅，那我不一定认可你这个徒弟。所以只有你把这事情真的做好了，我就做到了一定的这个份上，他认可了你了，然后呢他觉得在心里他觉得你是他的徒弟，你叫他这个师傅，他才会答应。魏峥嵘和陆行之的人生轨迹其实非常像，你觉得两个人这么像的原因是什么？他们两个人能够成为师徒，我觉得他就是有他们的缘分在。就有些人能够成为夫妻，旁人你会觉得他们俩太不合适，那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俩有这个缘分在，对不对？有些这个夫妻他们生活在一起，生活的久了，你觉得他们就会产生一种东西，我们叫夫妻相。你觉得他们俩怎么越来越像？什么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在一起，他们就很像，他们就渐渐的就被同质化了。像魏峥嵘和这个
陆行之呢，我觉得也是如此。他们是一对好师徒，就像一个好姻缘一样，他是命定的一个姻缘。他们俩在一起啊，内心里就渐渐的有这个叫师徒相，而不是说样子，而是性格呀各个方面，不知不觉的你会发现陆行之他就走向了原来他师傅的这个道路。现实中你和陈晓比在剧里的年龄差更大，差了17岁，交流上会有一些代沟吗？没有，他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演员，他有很好的这个演员的美德，全力以赴的都集中在这个戏上，都集中在这个人物上，也不会去想戏以外的事情，就我们也不会有这种杂念，我们就是直接就谈这个戏，这种方式我是很喜欢的，因为大家都是职业演员嘛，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应该把我们宝贵的时间都用在创作上，而不是用在套近乎上，否则的话你就会还得有一个过程，要套近乎，那其实浪费了很多时间，就互相很客气啊什么。我觉得小哥这个特别好，就直接我们就进入了，就好像我们已经认识了很久似的，我这种感觉我喜欢。您之前有自己导电影，也有邀请一些优秀的青年演员，未来有机会你会跟陈晓合作吗？可能会诠释什么样的人物关系啊？我希望能有机会能够跟这个小哥再次合作，我觉得什么样的关系其实都是可以的，但是它取决于就是说我们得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剧本。对魏峥嵘而言，白小福是个怎样的存在？感觉对他影响挺大的。是他这个剧本里写的这笔我也很喜欢，虽然这个角色琢磨不是很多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人物非常有光彩，而且呢选择左小青老师呢，我觉得也非常准确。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两重生活，一重生活呢就是我们的世俗生活，我们每天我们得上班，你得去打工，我得去拍戏，这是世俗生活。但是有些人还有一种生活，就是他们的精神生活。这个白小夫啊，特别像这个魏峥嵘的精神生活。所以我为什么就是觉得这个罗小鹏写的这个剧本我喜欢呢？就是说一个普普通通的人也可以拥有他的精神生活，不是说这个人必须是张爱玲笔下的人才有精神生活，贵族才有精神生活，一个普通人也可以有你的精神生活，而且你可以永远把你的精神生活作为你的梦放在你的心里，不告诉别人，使你感觉到你的人生是丰沛的，不像一张纸一样，它是立体的。所以在这个意义上来说，我觉得虽然白小夫的戏很少，但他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左小青老师演的也非常好，我演的时候，我也是深深的为这个魏峥嵘感觉到开心。白小福对魏峥嵘来说是白月光，但他后来跟前妻又复婚了，这算不算一种将就？人有很多这样那样的想法，就像魏峥嵘还觉得他自己是神探呢，他觉得他是福尔摩斯，但是实际上呢，他就是有破不了的案子，他就是有过不了的这个关，在感情上我觉得也是如此。难道刘敏涛老师演的这个他的妻子，我觉得就不重要吗？对他皮之不存，毛将复焉，就是如果你的肉体无处安放，那么你的这个精神生活又该去哪里附着呢？所以它是这个矛盾。为什么我喜欢这种命题呢？他永远也不可能说二必其一，就是我就那样了，或就这样了，不。人永远是在这两个东西之间来回的这个徘徊，来回的这个流连，我觉得这才是有趣的。13年前老魏头发还很多很长，是特意为剧留的长发吗？是，我觉得有10多年前我都没有留过长发，就以前你看我所有的戏，不管什么戏都是寸头。我头发留那么长的时候，说实在的，也让我想起了我年轻，比如说我上大学的时候，就是很长的头发，就是文艺青年嘛，留着特别长的这个头发。我觉得，用这个形容来说呢，我觉得就像一匹野马啊，就因为它有很长的这种鬃毛，雄性的那种，我觉得阳刚的那种年轻的那个荷尔蒙的那种东西，这个人那个时候看待世界的方式也是这样的。然后经过了这个13年的变化，我觉得就会变成一个，就是我们在这个生活中经常会看到的那么一个非常柔和的，我觉得非常有亲和力的这么一个中年人，这个是谁也没有想到的。网友们都说你是被忽略的书圈顶流，你知道吗？这我不知道，这得问他们，这不是我的看法，你得问他们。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把这个每一个作品、每个人物演好，我觉得这是演员的本分嘛。
虽然没有出过音乐专辑，但网上流传了很多你唱的歌，听过吗？我没听过，但是他唱的并不是我唱的歌，对吧？而我认为这个东西跟那个就是表情包一样，怎么说呢？我觉得表情包或者说你使用别人的这个肖像吧，其实我觉得终有一天哈，它会变成一个叫知识产权，就你不能随便用我的这个形象，用我的东西来做表情包。当然他开心了，但开心了，我觉得你应该给那个使用的那个人付费。比如说就像你看戏，在你们这个频道里你看戏，不是他也得付费吗？对吧？所以那些我觉得他也应该付费，这是我个人的看法。假如未来有这么一天，你愿意用自己的肖像做个付费的表情包合集吗？这应该是可以的，但实际上我想说的是，所有的戏里边的这个表情包的这个版权费，它不是说归我这个戏里边那个形象呢，应该是归那个投资方、出品公司，因为我们拍那个戏的时候，他把你的那个已经买走了。实际上，网友们发你的表情包，你内心是排斥还是觉得挺开心的？哎呀，我这个无所谓，当然我会觉得很尴尬，有些时候哈。其实也不必尴尬，大家都是因为喜欢你啊。对，我也觉得但这种喜欢为什么那么让人觉得尴尬？我觉得那这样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换一个方式喜欢。最希望观众们看完《尘封13载》收获怎样的感悟？我觉得他有什么感悟，其实都是可以的。就像他们以前看过我的很多戏一样，他们每个人从中拿到了他们自己想要的那部分东西，得到了满足，陪伴他们度过了很多夜晚，这就很好了。因为我想起我小的时候，那就是靠着很多的这个优秀的这种作品引领我，使我觉得，比如说生活不仅仅有我眼前的这个，我还可以去有别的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是如此的这个重要。我觉得对荧幕前的这万千观众哈，他中间一定是有跟我一样的这种小孩，也许在某个时间某个点上能够触动到他，乃至改变他的一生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好的这个文艺作品，它潜移默化的能力是非常强大的。大家对陈松评价其实都挺高的，你对这部剧的热度值有着怎样的期许啊？我不知道这个量是怎么这个评估的，当然我希望看到的人越多越好，看到的人越多，我们作为创作者呢就越满足。一方面我们要寻求这个量，但另外一方面我觉得要更多的寻求那个有质量的那种知音。这个想法跟爱奇艺的愿景特别一致啊！真的吗？那我应该去爱奇艺工作。有一个网站叫豆瓣，我就喜欢去这个豆瓣看那个豆瓣上的这个评论。你觉得一个不可思议冷门的一个电影一个小说，你一查，哎呀，他居然也有人在那点评，而且有些点评我深感佩服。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些人他真的是高手，是吧？我觉得那个人是谁呢？那个人就是那部作品的知音。我觉得那部作品有这样一个人，我觉得就够了。当然有100个那会更好，但是必须要寻找到这样的这个知音。作为这个我们创作者来说，内心该感到多么愉悦。那你会看观众们对你的评价吗？不会，我作为第三者应该告别这个魏峥嵘，我像一个观众一样，我远远的祝福他有一个好的前程。我不能现在还有这种代入的情绪，说你不许说他这个不好，你只能夸他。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好影迷，因为我是一个非常好的影迷。好的影迷是什么？好的影迷是全力以赴的，非常投入的，他会爱一个东西，他会恨一个东西，都那么纯粹，让你觉得他真是一个天生的好影迷。送你一张我们爱奇艺的 VIP 会员卡。去爱奇艺，一定会去爱奇艺的，放心吧。出场先看爱奇艺独家的《尘封13载》，对吗？对，我非常喜欢爱奇艺，实际上。感觉您其实是个挺文艺的人。是，这个我可以毫不犹豫地回答你。我从文艺青年现在变成了文艺中年，我肯定是这样一个人。如何每周3准时 get 神剧亮的最新节目呢？打开爱奇艺 APP 搜索神剧亮了官方，一键订阅，或扫描2维码关注爱奇艺电视剧微博、微信公众号，掌握最新剧透，追剧不再 lay back。